样就撤了，这样这样就可以擦了，就对。对 ，OK。剃个四擦。左边先啊。酸酸的。我会怕、啊。会掉泪的。然后呢？要我来吧。鼻腔是可以采集到病毒量最多的地方，自己做快筛一定要伸到鼻腔或是前段，不然采集是不准确的。反正就是十五秒。再进去。哦，不行，哦，好痒，哦，很酸，很酸。哦，哎呦，哎呦。为什么你们都忍住？好，再换一个鼻子。我要流眼泪了。对，会流。会啊。会流。裁剪的过程当中，流眼泪跟打喷嚏都是正常的哦。好痒。我再打几个哈欠。我觉得你左右边是秒数够吗？我再插回去一次吗？好痒，我真受不了，然后嘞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现在这样会一直等下午这样，因为我觉得，我会，为什么没有那么镇静啊？我好痛苦，是因为我每次感冒，因为我鼻子很差，我每次去都会被医生擦鼻子，所以我擦得很习惯。OK， 但是就是会流眼泪，我已经要流泪了。可以了，你光不是打哈欠而已。我可以吧？然后把脏的放在这个纸里面，然后再把它盖起来。盖起来以后，就可以挤到这个上面啦。对 ，T 哥欺负我。来，这给你。谢 T 哥，这要干嘛呀？你开始滴了吗？啊，我滴了。自己的？对，难道你滴我的吗？这什么回答？你要滴我的？我给你，还是去打 A 字？我就是算。我已经想，我打死你会想我的，我跟你说。对对对。滴过来这边滴四滴。你放了多久了？我靠，一下下。滴这边滴四滴。嗯，对，大概都滴完了。啊？怎么一滴就暴走？到底为什么达玲姐姐的检测结果会美得冒泡泡呢？有可能是鼻涕太粘稠导致泡泡一开始就出现，单纯的摇晃并不会出现泡泡哦。